听说附近开了间开蚌店，有人开出了价值2000的珍珠，今天带招财来试试。这些蚌子多少钱啊？送人的话最好就是开这个158的，如果运气好的话可以开出价值5000块钱的8路各种。这个和那个一样买一个，招财你好好选哦。就它了。哇，这个猫还会选蚌壳噻，我一下嘛，神奇。哇，哦，还是可以的耶，也没有什么瑕疵，这颗起码能值300。哇，哦，这个猫看出来还开得可以嘛，选得还可以，这猫不错，招财嘛。耶，这个长坏了。